当一个北方朋友带了南方特产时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呢？啊！我干啥了？你把我做你的特别人。那玩意儿谁能吃得了啊？郑老师啊！那这腊肉香肠你也别吃了。哎呀，搁哪整腊肉啊？我奶奶做的。挺好。哎呦，这得多少饭才能办呢？咱们今天就整一个卤肉、腊肉、腊肠、黑胡椒肠。你看，少来点盐，老抽来一点，生抽来点，青豌豆、小玉米、红辣椒放进去。这荤素比例是不是不太对？腊肉，这老些腊肉，全是肉，这能行吗？这太荤了，这个。就比平时煮饭稍微少一点就行。开整。Later。一二三，倒扣！一二三，哇！做成了一盆。还有一个大白腿。哦。秘制辣椒酱。先来一口。哇，好辣！好辣呀！